欢迎收看176斤的微胖单亲宝妈，保持身材的一天都吃了啥？早餐要吃得好，先简简单单吃一点。今天的早餐标准是1份新疆炒米粉，2个汉堡跟一些炸鸡薯条，还有1只窑鸡。鸡腿必须要去皮的，因为我不太爱吃鸡皮。还有一点就是听说吃鸡皮容易长胖，所以无缘享受鸡皮的美味啦。这个汉堡该说不说，味道是真的好吃，一段时间不吃就馋得慌。今天我的主题换了，成了单亲宝妈。是的，应该很多老粉知道我离婚，有1个儿子，我儿子现在终于回到我身边了，要给他转学过